大家好，我是刘宇，骑自行车游内蒙古，7天不见，有所想念。这7天我干嘛去呢？和大家提前打过招呼了，因为要处理一些自己的私事。今天呢，终于处理完成了，但是呢，接下来的日子呢，还会出现一点小问题，但是也慢慢的想办法吧。毕竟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啊！你不搞你，别人也会来搞你的。今天呢，这个天气太阳也非常的棒啊，蓝天白云的。下一站呢，我打算前往苏尼特右旗，离这里整整200公里。接下来乡镇会比较的少一些吧，所以呢，我打算马上1-2天的补给就出发了。天气炎热。吃点这个西瓜挺好的，解暑啊。这西瓜很新鲜，很解暑啊。还行。内蒙古的饭菜都是偏咸一点的。所以，内地过来的人一定要跟老板讲一下，带一些。像我比较容易吃咸的人，也觉得内蒙古这边饭菜咸一点。来内蒙古这么多天了，都没有见到真正的草原。这2天应该就能见得到了。马路边有一个牌牌叫黄野府，往这边走好像是个景区不知道开着门没有，过去瞧一瞧吧。这个建筑物修的还是挺精美的。这里总共有3栋房子。那边还有1栋，外面是卖一些石头的。现在进黄野府看一下，来了以后呢，是一棵很大的大树。这个雕像他是成吉思汗的弟弟，他叫哈萨尔哈萨尔的4个儿子分布在四个部落，起名叫四族。过去的王爷府很大的，90%文化大革命都给拆掉了。包括这地面都是过去的，没有动过，没有修过。这个地方经历过16代王爷，他从元朝就开始了。这个房子这是清政府建的。他这里原来是不是这个王爷的家庙这个是王爷府。旁边那个那是王爷的家庙。这是汉白玉，过去有讲究。汉白玉王家用的东西，一般人他再有钱不能。你这个不说，我还以为看起来就像普通的石头。咱们北京故宫也就这样的。那个旗杆那个底座，它是元朝的东西。这个是吧？对，这是800多年以前的东西。这个是清朝时候的木雕，你看。对，我刚刚看这个建筑物，看起来比较有年代感，比较有那个细致。对，这个它没有动过，没有修过，这是原始的。看起来这个挺精美的，对，感觉不太像是现代做的。地砖，这是当时日本人过来弄的地砖，将近100多年。这个是吧？对。这感觉文化大革命都给砸碎了，就保存这点就给砸碎了。对。这个图，这是咱们过去的王爷府。它过去很大的，很雄伟、很壮观的。我们现在是在哪个位置咱们现在是在这个吗？咱们现在的位置在这儿。这个是吧？这是王爷办公的地方，相当于过去的衙门。这是王爷住的地方。待会儿我在旁边去看一下。对，那是王爷，就是咱们现在的生活区。对。这个是行政区。对。这几个就是过去的王爷那个家庙。这张照片拍得好清楚是1939年苏德纳木朝格吉勒王爷。这个呢读起来有点绕口你看这个照片非常的清楚拍的。后面呢是上个世纪40年代左右，
当地牧民的生活，一般都是这些蒙古包啊，这边都有很多文字和图片的介绍，还是非常的详细的。以前当地的牧民生活，这个照片拍得真好。你看这个牧民的腰上面挂了一把匕首，应该这边牛羊肉吃的比较多嘛，这些刀应该就是来吃牛羊肉的，应该。这个小孩子拍的。刚刚听那位老大爷说，这个石墩啊有800年历史了，相当久远了。你看这个纹路啊，也是经历了风霜，感觉像是一间古屋啊。王爷的寝室，睡觉的地方。这是王爷住的地方。这个还在这个修缮过程中。还在修缮啊？还在修缮过程中。这个以前这个东西修缮也不好修缮呀。东西厢房主要是还想保留它这个古时候这个原汁原味。对，原汁原味那种。想还原它，要不的话，现代建筑有的时候还原不了人家对原来那个东西。这也是原来王爷的中堂。这可以拍啊？可以拍，没事。我一般看到这有些东西你回去剪就行啊。行。这是当时活佛住的地方，他就在这面，他也是个办公场所。当然了，就是人家请他回来的时候，主要还是王爷住这个地方还有这个东西厢房这一块。东西厢房。他这个房屋感觉有点像那种明清那个时候的房屋，有点像啊。对。他这个应该修的时候也是那个明清的那个。按照明清那个风格装，但是整个大都还赵文化。你看这个上面这个屋顶啥的，修复的时候他就基本上就按赵子文化走的。因为蒙文化他当时他跟赵文化他都通的。对。这边的还在这修缮中，有可能今年7月份之后他就全面修复完成。修完成之后他就整个这东西弄好了。这个行，有点就看你可以做佛光。对，那个不一样。这里面要是这个图案好的话，这么好看的蓝天白云，我在电视里面都没有见过啊！今天算是大开眼界，嘴都瓢了，感觉像是动画片里面那种感觉。这边有大片的草原啊，但是这个草原呢，看起来不是那么的绿，而且草长得很稀疏。那边有好多骑马的，但是我不知道价格。这里风景还差那么一点的意思啊，所以我就不想骑了。不过今天这个天气啊，真的是没话讲。草原上面风有点大。这草原上的一扇门啊，修得非常高啊，有60-70米至少的，还有门的两边蒙古铁旗，感觉这个门啊修得比国门都还要豪气啊，修得真不错啊。前面是一个敖包，我打算爬上去参观一下。今天这个太阳真的是非常的猛烈啊！这个敖包呢是蒙古族用来祭祀的地方，寓意呢就是祈祷平安啊，自己家的牛羊风调雨顺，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意思。1层、2层、3层、4层。在山顶啊，风啊挺大的，围着这个敖包转一圈吧。这个内蒙古的野驴非常的可爱呀，
真幸福啊！这种小毛驴可能，嘿，好萌啊！哎呀哎呀，你干嘛？跑过来想找我吃的吗？这毛驴啊，跑起来也是挺快的。这边的露营地啊不好找，马路旁边全部都是铁丝网围住的，要不然在草地上面露个营相当不错的，只能继续往前面走了。今天晚上露营的地方算是找不到了，马路边全部都是铁丝网，下不去的。刚刚爬了一个坡，气喘吁吁的，现在平路了。8点40分了，还能看到晚霞。我估计要到9点钟才能完全的天黑吧。天黑了就看不见路了。天已经黑了，上个洗手间。终于找到一块空地了，起码可以搭个帐篷，就在马路边，也就几十米吧。这个西瓜我估计不知道还能不能吃。先把帐篷给搭起来，我休息一会儿吧。外面有点冷啊。小窝搭好了，9点半了，外面有点冷，把这个拉链给拉起来。我先休息个半个小时吧，做饭都不想做了，太累了，待会儿缓一缓再做饭吧。我这里有一点这个牛肉干，还有2片鲜牛奶脆皮饼干，先吃点这个零食垫一垫肚子。现在是晚上的凌晨1点钟了，实在是饿得受不了了，我只能煮一点米饭吃一下吧。炒菜我就不炒了。小火慢炖，外面有一点风啊，做饭不好做，所以拿到帐篷里面来了。我这里还有一个西瓜，这个西瓜也还能吃，把外面切了，里面还是新鲜的。这西瓜很可以，甜。我这2天这个嘴巴呀，应该上火了，睡觉没睡好。今天晚上要睡个好觉。开饭了，煮了这么多的米饭，可惜没有菜，只能填饱一下肚子，尝尝这个五常大米，看起来是挺不错的。盖饭了，看到这个白花花的大米饭，我都流口水了，太饿了。还行，这个大米饭吃起来稍微有一点甜的。我这里只剩下1包这个金针菇，但是这个金针菇感觉放了挺久了，不是那么新鲜的感觉。
刚刚差点把我这个帐篷给吹掉了，下大雨了。好在现在把地钉给打上了。那边雨啊，已经跑过来了，打雷了，下暴雨了。那边晴天，早上太阳刚出来，睡了1个小时，起来打地钉，现在回去睡觉。帐篷的地钉啊已经打好了，我已经做好暴风雨来了，下面已经开始下雨了，帐篷啊扛不住了。现在是困得要命，睡觉又睡不着，刮着大风。帐篷随时要被吹掉，我现在在纠结要不要离开这里。问题是这么大的风怎么离开啊？2天2夜没睡好觉了，现在我的眼睛啊都睁不开了。昨天晚上很晚才到这里，凌晨的2点多吃完饭睡觉的，早上的5点钟开始刮风，然后把帐篷给搭好了。现在呢，太阳又那么猛烈，根本在这里啊，帐篷里面睡不了觉。我打算收完行李啊，往前面走，看看能不能找一个阴凉的地方去睡觉吧。真的是太困了，又开始起风了，这个帐篷都扛不住了。随便吃一点，吃完饭赶紧收上门。越来越大了，赶紧的，装备注意收拾好了，去找个地方睡觉啊！哎呀，一段缓下坡。遭罪了，半夜刮大风。这边风大，我操！我跟你说，你这还好。昨晚一整晚没睡。你带你那个帐篷带裙边的吗？没用，那个也没用是吧？他这个一大白费。他这个帐篷那个横着搭的嘛。啊。我这帐篷都搞坏掉了，就下面。终于来到一个加油站，看一下有没有饭店。实在没有的话，只能吃一包泡面了。其实我现在更想睡觉啊，但是肚子也很饿，先去看一下吧。这是啥？老板，炒个肉菜。没有炒菜，我这个中国没有炒菜，那是凉菜。没有吗？没有炒菜。那有什么吃的？有馅饼，有肉饼，有面有肉。有面有肉。大包有点哈尔。刚刚买了几个的馅饼，本来想那边炒个菜的，但是一个人老板不想炒菜。本来我想这附近找一找，看看有没有地方露营的。实在是没地方露营，我真的困得不行了，先吃饱再说吧。
开了。啊，清醒一下。哎，终于清醒了。这里是一个闲置的服务区啊，但是那边大门啊锁掉的。然后服务区门口有一个厕所，这个厕所是坏的。旁边这边搭不了帐篷，然后去楼顶上面开一下吧。起风了，走不了了。今天这运气啊，太棒了！外面已经刮超级大风了。这个门啊是坏的，只能用这个电线给它绑一下，这样子也能挡一下。这风太大了，这里正好可以搭个帐篷，还挺干净的。这边还有一个小房间，就搭这里吧。它这边窗户是坏的，上面是好的，然后这边是好的，帐篷就搭这里吧。我先睡一觉吧，实在是睁不开眼了。哎，飞进了一只叶子，刚刚。这边有一个加油站啊，可以买到水。现在已经是下午快4点钟了。终于可以安心的睡一个觉了。这个房屋啊，非常的安全，在那个服务区那边，公厕搭帐篷也非常的危险，因为晚上只要风向一变啊，我在那个厕所晚上就要遭罪了。这里就没事了，非常安全。你看我这个眼睛，2天没睡好，感觉人也瘦了1圈了。我估计一觉睡醒的话，也要到晚上的10点钟左右了吧。把这个挡一下，你看这样子，它这个风啊就吹不进来了。这个是好的。好了，我就休息了，明天再见了。